近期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蔡健，实在是不想再给视频加字幕了，所以说这一次呢，就由我来给大家解说。可以看到今天的工具依然是非常的简陋啊。在这里呢 ，UP 主给大家介绍一下真假小叶紫檀鉴定方法。取一个容器，加入适量的水，再加上小叶紫檀粉末，摇匀放置1天。第2天取出容器，逆着灯光观察，就可以发现有明显蓝色的荧光，大概可以判断出小叶紫檀的真假。好了，回到正题，可以看到这里呢木头也锯得差不多了。小叶紫檀呢很脆，所以说要在背部加上铜条固定，这里用台前固定可以更加省力一些。好了，正好能嵌入铜条。啊，没错，又到了虐手的时间了。不过还好，这次只锯1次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可以看到完美的嵌入。这里把槽加深一点，画出梳齿，我用的间隔是5毫米。开始开梳齿。用台前固定呢，可以更加的省力。取出铜条，在上面划几下，可以增大摩擦，但这个过程的声音实在是令人受不了啊！这里滴入胶水，加入木头的粉末，填充缝隙部分。这里呢 ，UP 主直接拧开瓶盖倒，然后就可以放置，等待胶水干了。好了，干了之后又是考验耐心的时候了。取出我的3神器之一砂纸，然后在上面磨。好，这就是磨好之后的样子。立马变得非常的好看。开始给梳子开切角，这次去掉了刀切的步骤，直接用砂纸磨。后来发现这样其实还快一点，不得不说砂纸还真是个好东西。磨好之后的样子看起来非常的标准。擦干水，给梳子画上图案。这个梳子呢有个名字叫做星之梦，是以流星为主题的梳子。为什么要选择以流星为主题的梳子呢？因为人们常说对着流星许愿会很灵，所以这次选择以流星为主题的梳子。好了，开始刻出凹槽。这一步呢其实是整个过程当中最累的部分。小叶紫檀的硬度非常的高啊，再加上刻刀不好用。这里呢 UP 主裁了一段铁丝，然后准备做一个钻头。忽然又觉得这个刻刀好像还是挺好用的，开始给梳子打孔。这1秒败之。用刀子先起个头，再用自制的钻头去钻。这一步的动作是在贝爷那里学来的钻木取火，打出很多小洞，这就是完成之后的样子。好了，开始给这个神秘的3角形开槽。至于是嵌什么的，大家可以猜猜看，是一个和星星有关的哟。当当，这就是那个3角形的物体，这可是一块货真价实的陨石哦。是在俄罗斯的一场流星雨中坠落的一颗流星，这是这颗流星的一部分，是一块铁陨石。铁陨石呢很好辨认，它具有这种特殊的纹路，这种纹路叫做维斯台灯构造。先取出来嵌银丝，这次依然是用0.5的银丝，先退一下火。这里有个问题啊，星星太小了，而且有很多锐角，而银丝呢只能弯成圆角，很难折出合适的形状。这是UP主想到了一个解决方法。先用钳子剪一下银丝，但不能完全剪断，这样就可以折出一个尖角，并把星星的各个角单独来做。就这样把几个星星全部嵌上，撒一些木头的粉末填充缝隙，再滴上胶水。好了，开始嵌星星的尾巴部分。不得不说，尾巴部分真的是比星星要简单100倍。这里呢，给0.1的粗银丝退火，用来嵌小星星，切成一小段一小段，嵌入小孔中，敲打一下。多切一些，不得不说刀片还是挺好用的。好了，开始嵌小星星的部分。